有没有跟狗狗拜拜？狗狗拜拜，跟狗狗拜拜呀、拜拜。你没有跟狗狗拜拜，你咳嗽狗狗也不会来啦。这一招只有对妈妈跟阿嬷有用啊。你干嘛？你干嘛往后走？你一定要跌倒哦！不要这样。来来来来，不行不行。好，那你坐着，你坐。好了，你过来，宝宝抱抱，抱抱，我们去洗手回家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要不要？要不要？我们去洗手回家了，好不好？不是说你自己洗啦，宝宝帮你洗啦，不行。来，过来。来，你先说抱抱，你先说抱抱。啊，你说一下嘛。